大家好，我是二人李正彦。我曾在迷惘中度过，寻找已迷失的方向。雨停后落下的泪水，已让我放弃了一切。雨后的晴天，你出现在我眼前，你带领着我走向明天。你是我生命中的一道彩虹，我乘着风向未来向前走，你出现在我眼前，带领着我走向明天。你是我生命中的一道彩虹，我乘着风向未来向前走，谢谢你在我生命中绽放，你是我梦中的希望，你的存在已改变了我的所有。谢谢大家。